感觉是属于操作上限很高，但容错不是很高的一。而且我感觉啊，就是现在哦，小鱼有点子，要不要舔上一口？来来 ，Q 中了，刚好还有一个，还给了一个点燃，再一个 Q 又 Q 的，不交闪吗？交闪跟闪，哎，拿下一血没问题，一血到手，很舒服啊！这个交了个闪现，拿到一血，下路南枪已经绕到后面了，有点想法。但是嘎啦是闪现好啊，还闪现差一点点，哎，最后的时间。你看 coser 这波在反蹲了，主动上可能自己有点危险。看到了，小明有点危险，给了一个烟雾弹，小闪现把身位给拉开，但是小明的人头还是被 coser 给收掉。哇，这波 coser 反蹲的有点好啊，嗯，但是阿卡丽到六。现在这个时间点呼吸哥有点难受，这个兵线在河道他也不是很敢去，而且现在阿布道给真的往上路走， Crozer 也是在边上的，哦，呼吸哥这波如果换血的话自己可能会被越，呼吸哥有点危险了，跳过来，哎，跳上去还有反击风暴，他被呼吸哥给拉回来了，有点危险了，闪现 W， 那呼吸哥应该是走不掉了，不想交技能了，闪现省一下吧，嗯，动起来，看一下一百这边有没有反应，辅助也在往这边赶，其实得稍微小心一下，因为有可能阿布达给会往下走的。哎，桑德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他是没有大招的，交完闪现自己能走吗？走不掉，人头让小虎给拿到。哇，这波让小虎拿到头很舒服。不过这波交完大招已经杀了一个桑德，现在一百 T 还有点想打，兔子也过来了。这波嘎啦是没有办法来的，正面打起来一百道多一个 AD。哎，但是回血了，回血了，感觉 RNG 不太好打了。小薇这个路口有点危险啊，还是硬顶出来，还有一丝血 A 下就没，哎，小兵带掉了，这个先锋掉了，其实中塔就守不了了嘛，嗯，这波中路兵线一百 T 若不顶的话，嘎啦能不能偷偷顶一下这兵线，哎，小兵这里小兵开到这边，开到是谁，大闪现大招开到三个人，而且正面这边岩雀只有一丝血了，岩雀开了一个金身，小虎摔掉这个人头，但是正面阿木木也是阵亡了，剑魔他不是特别能够扛得住，嘎啦会闪现平 A 吗？并没有， Brace 跳上去斩掉了剑魔的人头，而且反击风暴晕住了，虎皮也要阵亡，还要往前追吗？能追吗？ FBI 现在是没有双招的，闪现过来再击杀，不是每个剑魔在这个位置都是有 buff 的呀，漂亮，这波小明开得非常好，而且这一波刚好小龙一拿，这是一个 team 牌龙啊，上路已经不止，已经有点获得呼吸权了，是的，现在对拼起来感觉是完全可以操作的，就武器打剑魔，先把他一段打剑魔，哎，你在干什么？他是没有闪现的，这个人头让咖喱给拿到，瞬间融化，而且小明这波很稳啊，直接把大都给了，感觉不大也死了，还在等，还在等，在等待让呼吸哥上路先带，因为没有看到剑魔在哪里，天庭之刃没有迟到，要剑魔露头，感觉这边就可以开了，这边对一百 T 来说已经是恐怖游戏了呀，地图全黑 TP 了， TP， 看到剑魔在上路带线了，他们没有听这个信号，他们不知道这个 TP， 对 RNG 来说看见了，看见了，剑魔也踢，现在看到人了，但是龙可能打得很快，龙可能已经没了，小明的位置被发现了，现在必须得去找小明，四千 Crozer 有没有机会，先看这个龙拿下，成功拿下，小虎在旁边给了点压力，躲掉这个岩突，正面想要开吗？ Crozer 这里先被秒掉，而且旁边小明他有一个闪现，他要捆谁呢，小明还有大招可以留，呼吸哥这里闪现先被大招第三个秒掉，拿到一波 double kill， 那后续的话肯定是 RNG 这里的收割了，阿布达原地交出自己的金身，起来的瞬间也被带走，完成了一波 ace 加上龙魂，这波感觉可以时间管理一下，中路塔推一推，然后大龙也可以拿，直接大龙。RNG 的运营有点让一百 T 窒息啊，虎皮零真的不怪他，他没办法，他必须得看住。嗯，这边看也是看住了，但是奈何不了。RNG 正面还可以让呼吸哥开着电风扇开团，两路分推怎么办？中路高地塔已经掉了，嘎啦直接往前冲，直接动，先把这边的岩圈给切掉了，转化掉 ，Closer 也瞬间阵亡，嘎啦这里差一次血，原地交出自己金身，那这样的话 ，Breeze 再往前顶上，最后只剩桑德一个人了，桑德他能走掉吗？一个一技能挂到所有人往前一涌，呼吸也是不卖队友，小明扛塔致死，那 RNG 应该也可以带着大龙 buff 一波结束比赛。这一局比赛 RNG 从某一刻开始感觉就知道自己一定能够赢下了，感觉就是那一波小明开到大到了三个人，一波小龙团打完之后，是的， RNG 几乎就可以把比赛赢下，我们恭喜 RNG 在仅仅不到27分钟26分50秒的时间，非常快速的拿下了对手，来到了 D 组的3-0战绩，现在也是位于 D 组的一个头名啊，
那这样一来的话 LPL 的队伍在第一轮是已经全部打完了，全部打完，然后 RNG 和京东都是拿到了3-0，然后在 A 组来说的话，这边 EDG 是拿到一个2-1，最后滔搏比较可惜，1-2，希望他后面能够继续加油吧。是的，下一轮希望可以尽快的调整好自己的状态。